我总觉得我本应该记得什么，某一个人，某一件事。心跳竟与他同步了。三年前我丢失的半身龙骨，难道在他身上？方才是怎么回事？我不会是对他？李捕快，你真以为假扮新娘就能救人了？你想先救人，还是先除恶？只愿与你携手，守护百姓安康，即便是死了，又有何可惧？通灵。师妹，师妹！北海三太子，你还有脸在我面前提天道？你和我所经历的一切，在你眼中都是谎言吗？千年、百年都不能忘我。童灵，你在哪儿？医院。我愿以千年修为护你一生。我终于等到你了。我绝不会允许你再度祸乱我所爱的人间。有时候忘记比记得更幸运。童灵。